小伙伴们，这次作为情侣身份合体出现的只有戴沐白和朱竹清。大家发现没有？5年不见，沐白和竹清一身华服，贵气逼人。戴沐白为新罗帝国三皇子，朱竹清也出身于新罗帝国贵族，两人自幼定亲，这简直是言情小说天花板配置。作者大大似乎格外偏爱这对情侣。大家仔细想想，唐三和小五是人与魂兽的禁忌之恋，两人想在一起需要克服种种磨难。宁荣荣和奥斯卡因为宗门的规定，感情之路也是坎坷无比。沐白和竹清他们还有共同值得奋斗的目标，因为家族规定他们必须和自己的哥哥姐姐角逐继承人的身份，竞争失败的人会被抹杀或圈禁。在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精英赛中，沐白竹清对战戴维斯和朱竹云，互相厮杀的场面让人记忆犹新。也许身处贵族，亲情都是比较淡漠的，在这方面沐白和竹清无疑是有共同语言的。加上武魂的契合，他们两人武魂融合技幽冥白虎威力无穷，两人达到封号斗罗后再施展时，能同时对抗多名封号斗罗。熟悉剧情的小伙伴都知道，戴沐白在认识唐三前自认无法在家族竞争中取胜，未来没有希望，所以他放纵自己流连花丛。朱竹清来到史莱克学院后，他终于洁身自好，只钟情于朱竹清。不过竹清有时候也很介意沐白的过去，这吃起醋来的场面简直就是霸道总裁和他的小娇妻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斗罗中哪一段感情最让人羡慕呢？记得在评论区给大风留言哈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